剪映里一定要收藏的5种音效，尤其是口播及带货视频。第一种呢，开场音效。这个音效一出呢，我就要开始说话喽。口播用户必备，刷到你的瞬间呢，抓住观众注意力，降低2秒跳出率。第二个是超市电子钱柜，只要提到钱跟价格相关的，不管你是文字动画还是贴纸，都能用，带货博主必备哦。第三个是提示类音效，弹贴纸、关键字、划重点，只要是需要引起用户注意的地方啊，都能用。尤其是观点犀利，还有强调标题的时候，一定要加。观众在看影片快要走神的时候呢，强行拉回注意力，有效提高完播率。第四种，卡通弹簧拉伸，用在有缩放需求的时候，或者是你也可以像这样，它也可以让口播不那么枯燥，综艺感拉满哦。第五个，各种增加氛围感的音效。其实啊，你只要在剪映里面搜寻东、搜、刷、惊讶这几个关键词，就可以收到很多常常听到的音效哦。有了这些音效，是不是就可以让你的影片更加的活泼有趣呢？我是老狼，我们下次见。